兄弟们，你们猜一下这一台车的方向机还能用多长时间？我猜它顶多能用1个月，因为这个方向机的防尘套已经损坏了，看到没？这个防尘套本身就是用来挡住那些泥沙，防止它进入这个方向机里面的。如果这个防尘套损坏了，那么你们看，这么多的泥沙，它就会要通过这一条缝隙直接进入到这个方向机里面。那么这一条缝隙里面是哪里啊？是我们方向机的油缸。这个油缸的两边它是有油封的，这个油封就是挡住那些油不让它漏出来的。如果这个里面有了泥沙进入了，那么当这个杆子缩回去的时候，这个泥沙就会带进那个油封里面。那个油封里面只要进了泥沙，那么那些橡胶马上就会磨坏，磨坏了以后，这个方向机就会出现漏油。那么油漏完了以后，我们的方向就不会助力了。所以我猜这一台车的方向机顶多用2个月，它马上就会漏油。这个汽车方向机的防尘套在更换的时候方法非常简单，我们买一个新的回来以后，只需要把这个轮胎拆了。拆了轮胎以后，我们需要把这个横拉杆外球头的这一颗螺帽也把它拆掉。把这一个螺帽拆掉以后，首先不要把这个球头取出来，我们要拿一个把手把这一颗螺帽也把它拆松。这个螺帽在拆松的时候，它是往这个松的方向啊，直接这样松一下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就拿这个锤子直接来敲击一下这个装球头的位置，来震松一下，就可以把这个球头直接拿出来。如果这个羊角是铝合金的，千万不要这样去敲啊，因为铝合金的我们一砸它就裂开了。像这种铸铁的，我们轻轻砸是没问题的。轻轻的敲击几下，这个球头就会从这个羊角上面直接这样拆出来。为什么要去敲击呢？因为这个球头它是有锥度的。螺丝拧得越紧，它就咬合得越紧，所以我们要震松一下，才可以把这个球头从这个羊角上面取下来。只要这个球头与这个羊角分开了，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外球头直接从这个方向机的横拉杆上面这样扭出来。把这个球头从这个横拉杆上面拿出来以后，我们就要把这个固定的螺帽也把它拆掉。拆掉以后，我们就可以来拆这个旧的防尘套了。这个防尘套在取的时候，你们看这个位置有一个卡箍，要把它拆掉。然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防尘套从这个方向机的横拉杆上面拿出来。你们看一下，这个防尘套已经完全坏掉了。坏掉的原因其实很简单啊，就是橡胶老化了。老化以后它就会破洞，破了洞以后呢，它就会进泥沙、进泥水。只要这些泥水进入到了这个方向机里面了，那么你们看，它会沿着这一条缝隙直接跑到那个齿条那里去。把旧的防尘套拆了以后，我们先不要急着装新的，我们一定要把这些泥沙要把它洗干净，特别是这个缝隙里面，我们能洗到什么程度就要洗到什么程度，因为这个里面只要有一点点泥沙，它就会损坏里面的油封。你们看这个方向机的杆子上面已经生锈了，那么生锈的原因其实很简单，就是因为进了水，所以这些铁它就容易生锈。你们看这里面有多少泥沙？把它洗干净以后，还有关键的一步，就是要打上这种专用的润滑脂，在这个方向机的杆子上，特别是这个球头这里，我们也要打一点点，因为刚才我们已经看到它里面生锈了。洗干净打了油以后，我们就可以来安装这个新的防尘套了。在安装的时候就很简单了啊，我们直接这样套进去就可以了。然后把外面的这一个卡箍把它卡到原有的位置。把这个防尘套里面的卡箍和外面的卡箍全部固定好了以后，我们就可以来安装这个球头了。首先我们要装这一颗固定的螺帽，这颗螺帽很重要的啊，它的作用就是防止这个球头自己掉出来。那么现在我们把它拧到底，拧的时候一定要把它拧到原有的位置，看到没有？它是扭到这里的，我们就要扭到这里。到了这个位置以后，我们就直接来拧这个球头。把这个球头拧到这个横拉杆上面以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装回到这个羊角上面了，这样就放到底了。然后把这个球头的固定螺帽把它锁紧。固定球头的这个螺帽拧紧以后，我们一定要插上一颗这样的开口销，因为这颗螺丝很关键啊，如果掉出来的话，我们的车就没有方向了。所以我们要防止这一颗螺帽自己松出来，插上一颗开口销，就不可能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了。最后一步就是要把这一颗锁紧的螺帽要把它扭紧。这一颗螺帽的作用就是防止这个横拉杆与这个球头自己松出来。那么这里松出来和这边掉出来是一样的道理啊，都会导致我们的车没有方向。那么这一颗螺帽锁到底了以后，其实还不是关键的一步，
关键的一步就是要做4轮定位，因为我们动了这一颗螺丝的话，就动了我们2个前轮的前束了。这个前束就是我们4轮定位里面关键的一个数据，这个位置动了以后必须得做，我们稍微拧紧一点就可以了，因为等下4轮定位的时候还要松。这就是我们更换完这个防尘套以后的一个效果了。这一边和这边全部锁紧了以后，那么这个水和那些泥沙就没有办法直接倒入我们方向杆里面，这样的话就能够很好的来保护我们的发现机不会受到那些泥沙和水的一个伤害。特别是有一些电子的发现机，如果发现这个防尘套有一点点破洞，那么我们应该第一时间就要去把它换掉。如果没有去换，那么这些水和泥沙进入了这个里面，它就会导致这个方向机里面出现间隙，特别是会出现发卡的一个情况。这种发现机换一个不是很贵，因为是油压的。如果是纯电子的发现机，是因为漏水导致的损坏，那你去换的时候，你肯定会后悔的。因为换一个原厂的需要2-3万，你想一想这个东西有多重要。你们千万不要小看了我们车上的这些防尘套，只要它装了这些防尘套，这个地方肯定非常重要。就比如我们方向机的防尘套，我们的球笼防尘套，我们的减震器防尘套，这3个防尘套它的作用都是来密封住那些泥水和泥沙进入我们的发现机、半轴和减震器里面。如果你们的车在做保养的时候发现了这样的一些防尘套已经出现了这样的老化，那么不要犹豫，直接把它换掉，这样的话就能够有效的延长我们这些配件的一个寿命。